大家好，我是苏小河，今天呢和大家说一说这个中国的著名的茅台酒。茅台酒大家都知道是中国第一名酒啊，中国人爱喝白酒嘛，这个但凡有一点档次的，家里有点殷实的人，家里都是有几瓶茅台酒的哈。而且最有趣的是，中国的资本市场，第一黄金股。第一这个最有价值股，或者第一盈利股，这些年都是非茅台酒莫属啊。这个今天在资本市场玩的人，这个都有几个这个典型的标志的哈。其中就是如果你的手上有一批这个茅台酒的股份的话，股票的话，那你是一个很成功的人。第二就是什么，如果你的家里有一批这个珍藏的茅台酒，那你也是很有身份的人啊。我对茅台酒的了解多多少少有一些哈，我不沾酒的，白酒滴酒不沾，啤酒也不喝，葡萄酒也不喝，就是滴酒不沾的人。但是呢，因为公司这个调查的关系啊，我对茅台酒多少有一些了解。我其中了解的最多的是什么，就是第一，就是这个茅台酒这些年它有一个非常的成功的他们自己人物成功的一个营销的方式，就是名人营销或者是量身定做的名人营销比如说你苏某某你很有名，然后你就花一点钱，然后去这个茅台酒的这个厂方去给他们讲，你设计一个 logo， 然后就把你的照片图片，把你的这个名字也许你还有一个你的所谓的座右铭，所谓的格言，就印在那个酒上面，形成一个量身定做的一个名人营销的一个模式哈。这个模式据说非常的这个讨人喜欢，因为茅台酒不便宜嘛，是吧，一般人是喝不起的呀，好几千块钱一瓶呢。基本上吧哈，中国的这个但凡有点钱的人，有点这个虚荣心的人，有点这个一官半职的人，其实可能都有以自己的名字作为设计方案的这么一个茅台酒，然后过年过节的时候招待亲朋好友的时候，显摆自己身份的时候，就把自己的印有自己名字和印有自己照片的茅台酒拿出来招待这个各路亲朋显示自己是非常有身份的人。事实上各个省各个地方的官员他们都参与到了这样的一个名人营销的这个茅台酒营销的模式之中。因为茅台酒这个东西大家都爱喝啊，假货多呀，所以这样一做的话，它也起到了一个非常好的作用，就是什么？就是如果你拿出来的是一瓶刻有你的名字的茅台酒，刻有你的照片的茅台酒，基本上人家就不会怀疑你是假的，事实上，茅台酒这么做的确为它有效的避免了它那个与假货抗争因为市面上的茅台假酒太多了。哎呀，我就觉得这么一路说过来就是什么呢，就觉得这个茅台酒它找到了一个中国的人的一个普遍存在的一个虚荣心理这个让自己有面子，让自己有一种文化，被称为一种什么酒文化。现在的问题是我为什么要今天说茅台酒了，这个东西与我的这个做视频它有什么关系呢有关系的，就是因为这个我们中国现在天子第一号的人物这个习近平他是一个茅台酒的这个热爱者可以说他是一个中国的茅台酒的第一粉丝最爱喝茅台酒有很多隐隐约约的要么是有的是传说的，有的是实际的一些这个事实可以佐证我的这个判断我第一次知道这个习近平爱喝酒，而且就爱喝茅台酒，是在我在浙江，在杭州做这个企业调查的时候，好几个人跟我说这个习近平这个人，他在浙江做省委书记的时候，浙江省这个招待办就是珍藏大量的茅台酒，这个习近平走到哪儿都是由他的秘书带着茅台酒他从来不喝别的地方的酒，都是茅台酒。所以养成了多年以来的一个专喝茅台酒的这个风格。另外一个佐证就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我看见这个澳洲有一个北京大学的法学教授
在网上说，我看到他的视频，他说他，他那个年纪跟习近平差不多的嘛。早年的80年代的时候，这个习近平那时候官还不大嘛，比如在厦门做一个副市长什么，经常回北京就给袁隆平打电话，然后从军大衣里面呢就掏出一瓶茅台酒，两个人就对半一分，然后就干掉了，啊，就觉得那个时光很美好啊，跟习近平一起喝酒，当然也有可能袁教授这个什么，在编故事了，但是我知道北京的人，有身份的人穿一个军大衣，这个从口袋里掏出一瓶酒，然后跟哥们儿一起对吹的这种情况，那是比比皆是。所以我以我的经验看的话，袁宏斌教授应该没有编故事，应该说的是真的。第三个这个有趣的这个细节是什么呢？就是有一年啊，应该是前年吧，就是习近平这个第一届总书记任命完了以后，进入第二届这个执政的时候，全国开两会，这个，然后在一个这个地方代表团的一个这个什么，座谈会上面，有一个女性的企业家，哎，她是生产酒的，是一个白酒的生产商，其中就讲这个他们的公司是怎么生产酒的，是怎么把酒做成一个品牌的，啊，是怎么这个取得这个业绩的，是怎么交税的啊？当然就表扬自己是一个优秀的企业家嘛。当然习近平在场，习近平他没有问你怎么营销的，没有问你的酒文化是什么，也没有问你的你这个酒厂在当地地方一年交了多少税，他没问。他问的是什么呢？你这个酒是多少度的呀？啊，这是酒鬼啊，这是这个喝酒成瘾的人问的话，多少度？因为白酒这个东西，度数越高，那酒就越好，啊，这个你从习近平的脸上的表情和说话的那种微笑啊，你就知道他真的是一个这个白酒上瘾的人啊，是一个酗酒的人。事实上，你看这个习近平这个人，他满脸的那个横肉啊，就是典型的酒标啊，你喝酒喝多的人知道的，就是我们知道为什么很多中国男人脸上的肉他很难看呢，他脸上都是个舒展，知道吗？他这个有酒气，有杀气啊，有蛮横之气，而且感觉脸上赘肉很多，不清秀啊。我们有的时候觉得这个是不是中国人的这个都长这样啊，其实不见得，那有的人就是看上去就是挺干净的，挺舒适的啊，并不是每个人都长着一张这个浮肿啊这个蛮横的脸，不是这样子的。那我们通常把这种情况称之为酒标。你去看中国的那些官员呢，哈，基本上个个都是一张酒标脸，就长习近平那样。这个至于他身体胖不胖都不重要，关键是他脸上的肉的那种质地，你从表面看你看得出来的，他就是一种酒标脸。基本上中国的官员过了35岁以后，人到中年开始，个个都是酒标脸。所以这个茅台酒在中国的官场啊，它既是一种身份的象征啊，它也是一种政治生活的隐喻。所以我要拿出来分析习近平特别爱喝酒，这是真的啊！你去福建，你去浙江，你去上海，你去可以去扯闲篇，基本上所有人都会，这个只要多多少少有点了解的人，都会佐证这个判断。由此呢，我就开始就进入我的一个所谓的人性的一个分析啊，就是这个酒这个东西啊，肯定不是个好东西啊，这个酗酒肯定不是一个很良好的一个个人行为。然后我就知道这个有很多这个相关的资料去研究啊，就是这个酗酒啊，尤其是酗酒成瘾的人呢，他事实上他早就患上了一种疾病啊，就是酒精障碍综合症。这个我们都知道，这个俄罗斯的男人呢特别爱酗酒啊，这个韩国的有些男人也爱酗酒，这个俄罗斯的男人酗酒以后，大冬天那光着屁股在外面跑的呀，但是精神错乱，你知道吗？然后回家去打老婆，俄罗斯的人最爱打老婆，俄罗斯的人喝完酒以后就开始抡着刀就开始捅对方，啊，这个韩国人呢也听说也特别爱喝酒啊，就是这个尤其是夏天喝完啤酒、喝完白酒、喝完葡萄酒以后，就是大半夜的不回家，不会陪老婆孩子。然后喝酒喝多了发酒疯，然后躺在马路上面在那里唱歌
啊，或者是躺在马路中间在那里呼呼大睡，这基本上是韩国男人的在夏天的一个很著名的风景啊。这就说明酒精这个东西啊，它其实对人是有害的哈。啊，所以你会看到这个一路过来所有的喝酒的人，他都是有这方面的一些什么无法自控的一些说酒精障碍综合症啊，其实说白了就是什么呢，就是精神错了，然后这个胡说八道。所以你去这两天我们在这个川普的讲话里面，美国总统川普的讲话里面，就发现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实值得分析。哎呀，很多人听到这句话以后就没有进行深入的分析，所以我必须要就这个事说一说，就是这个习近平跟川普打电话的说，如果不是川普总统阻止的话，习近平他会动用他的百万大军，用14分钟的时间啊，去荡平香港，然后是平息香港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打引号的暴乱。你知道这个事儿，很多人听见这句话就谴责中共啊，谴责习近平呢，说你这做一个这个国家领导人，你怎么这么残暴呢？啊，你怎么这么凶狠呢？啊，你怎么这么完全这个置于这个人的生命于不顾呢？啊，这些批评有没有道理呢？有道理，但是都是一些表面的批评。在我看来，这个事实恰好就证明了，习近平他处在一个深度的一个酒精障碍综合症的状态，他完全管不住自己的嘴巴。你要知道，一个国家中国的一个元首跟美国的一个总统打电话商讨的是大事儿，那是不仅仅你的逻辑要严密，你的语言要中肯准确，而且你还要遵守基本的外交礼仪，这可不是一个开玩笑的事情。你怎么能够说用14分钟啊，百万大军荡平香港呢？那么为什么习近平他会说出这样的话呢？难道他不知道这个国家和国家之间元首和元首之间需要礼仪吗？需要这个用词准确吗？他知道的，但是他管不住自己的嘴巴，因为他有酒精深度障碍综合症啊，也就是说他特别爱吹牛逼。然后我就发现就是什么呢，就是其实有很多这样的资料啊，因为酒精是人类行为的一个顽症，很多人都深陷于酒精障碍综合症。所以这个一般意义上啊，你如果因为酒精过度依赖啊，然后长期酗酒啊，以这个酗酒是你的一个生活方式以后，你会有出现很多种这个什么的这个疾病性的人格。首先第一个就是什么呢，就是普遍的表现为什么呢，反社会反文明啊，就是你喝完酒以后，你会发现所有人做的事情你都看不顺眼，你都不舒服，你觉得别人全是一帮225，然后你变得非常的凶，这个自以为是啊，说话声音特别大，嗡嗡的，然后就感觉到这个整个身体像一个鼓风机一样的，然后喘着气儿，然后说着大话，啊，是表现明显的一个反社会、反文明的个这么一个性格。所以所有喝完酒的人都是这样啊。你去看习近平说话，他也就这样，啊，这个，你如果是一个普通老百姓的话，你可能就对着身边的亲朋好友、邻居说几句大话，吹吹牛逼。但是如果你是一个国家的元首的话，这就麻烦了。你以后看见喝酒的人，尤其是酗酒半醉不醉的人，满口大话啊，说话非常的没有礼节没有礼仪啊，就凭着这个什么他的那种酒精的作用胡说八道。所以习近平说这句话用14分钟荡平这个香港百万大军，完全是他的酒精作用所说出的一些这个什么胡说八道，知道吧。所以他这个据我所知啊，这个国家的元首在国外说话大概都是事前要设计一下的，因为你如果由着你的嘴巴信马由缰的话，你很有可能惹出外交的麻烦。但是今天的中国已经不是这样子的了，你看我们的这个什么习近平说话，你看我们的这个什么外交部的那个部长那个王毅那个撅着一个撅着个嘴巴那说话的劲儿，你看那外交部的发言人一个个都像喝酒深度酒精障碍综合症，胡说八道，完全不顾礼节，一通乱搞，表面给人看见的是厉害的我的国，其实我说觉得是一种是人格障碍，是一种疾病，哪有这样说话的呀？完全不管别人怎么地，就那么胡说八道，这个习近平这个酒精深度障碍。
障碍综合症体现它的第一个就是反社会啊，反文明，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他有一个暴力的倾向。这个暴力分两种暴力啊，一个是语言暴力，一个是行为暴力。我告诉你，所有酒精深度障碍综合症的人都特别爱动手，特别爱啊，如果是回家的特别爱打老婆打小孩，就是这样的。刚才我说了，俄罗斯人特别爱干这样的事情啊，喝完酒就想打架，这个酒壮人胆嘛，就是这样子的啊，他就失去了他行为的边界。但是你作为一个国家的领导人，你不能这样，你不能这样。所以他当然他不可能上来就抡着一把刀就上去干了呀，所以他就会他的那种平时养成的那种权力的傲慢，一种这个宇宙洪荒舍我其谁的一个什么啊，皇帝式的一种独裁者的傲慢，就加上酒精的作用啊，就催促他说出了非常过分的话，就是用14分钟啊，这个百万大军荡平香港。你觉得这是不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完全是酒精作用，在我至少在我个人看来啊，完全是酒精作用，没有人敢这样说话，尤其是今天的21世纪。你开玩笑，我觉得这是习近平就任中国的领导人以来最离谱的一次这个外交行为，就是跟川普打电话。所以你会发现很奇怪的，川普这个人，你不要以为他这个也是个大嘴巴，他是一个粗中有细，他是一个极其这个灵巧像蛇的人。他说了一堆，你看上去好像啊，觉得习近平我跟你是朋友啊，且不说他的这个朋友是什么意思哈、啊，就是其实西方人朋友这个词儿，他是使用起来是很简单的，他见谁都是朋友。他不是像中国的朋友说你是哥们儿啊，我们是朋友，不是中国的说什么在家靠父母，出门靠朋友啊，不是说我要为朋友什么两肋插刀，不是这个意思。朋友就是指我跟你之间作为人与人他是平等的啊，他比较亲近而已。所以很多人都觉得你是朋友，知道吧？很多人都觉得我是朋友。比如我去在以色列的时候，有一个犹太人跑过来，哎，也问我啊，你是中国人吗？我说是啊，那我们是朋友。你在美国的也是这样子的呀、啊，美国很多这个官员都是啊，我们跟你中国人很熟的，是朋友，他就是这样子的。这个，但是川普通过这样的一个迷惑性的障眼法，说出了一个惊天的事实，就是习近平曾经跟他说过，我如果不是川普的推动的话，我会用14分钟用百万大军荡平香港啊，成千上万的香港人都死于街头啊，这是个多么吓人的话！这是一个领导人说的话吗？这是一个政治家说的话吗？啊，希特勒他也不敢这么说呀，没有人敢这么说，斯大林也不敢这么说啊。历史上敢这么说的人只有两个人，第一个人就是毛泽东。毛泽东去苏联的时候，他是唯一一次出访啊，他跟斯大林说，他说我们要搞这个第三次世界大战。啊，这个世界上是有多少人啊？这个死掉一半还有多少人啊？中国有多少人？中国好像有6亿人，死掉一半，那还有3亿人，中国还是个大国。你想想这是毛泽东啊，这个疯子神经病说的话，你知道吗？那今天的习近平也敢说这样的话，我告诉你，历史会牢牢的记录下习近平说的这样的一句话。我要用14分钟用百万大军荡平香港。而且有趣的是，川普这样一个世界级的排名第一的国家的领导人说出这样的话，中国的官方一点反应都没有。搁平时如果是别的话的话，早就骂开了，早就这个说这个川普胡说八道，用网易的话就是一派胡言，你看到没有啊？这个这个薄熙来曾经回应这个啊，有些人对他的传闻的时候，说他儿子买法拉利红色跑车的时候，是一派胡言。这个王毅说这个彭斯副总统的讲话，那也是一派胡言。但是，就是川普说这样的吓人的话，说你习近平用14分钟百万大军荡平香港，这么吓死人的话，宇宙最吓人的话，人类有史以来最吓人的话，由一个国家的元首说出这样的话，一点反应都没有，没有人说你川普是一派胡言。你要知道，国家和国家之间的领导人打电话，那是有录音的呀！啊，他不敢说，他不敢说川普一派胡言，他只要说川普就把这个录音就公布出来，那就好玩了。他只能认怂、认栽，说错话了。我告诉你，在我看来，习近平说出这样的话，在中国共产党的党内也会引起很大的动荡。
你惹来了外交的麻烦啊，你给国这个国家带来巨大的一个损失。但是习近平现在大权在握了啊，党政军呢、啊、所有的权力在他手上，没有人敢对他怎么着。但是这个事是一定要清算的哈、啊。所以我这么一路说过来，你就会发现一个酒精深度障碍综合症的一个患者啊，一个茅台酒的一个啊一个第一粉丝，这个习近平先生呢、啊，他是怎样借助酒精壮胆，在国际上说是如何吹牛逼的话啊？这是我想说的啊。为什么要说茅台酒与习近平这个人之间的关系？我这么一路说过来，我就想起这个曾经有一个特别爱酗酒的皇帝啊，也是酒精壮胆，做了无数的恶事啊。这就是很著名的一个罗马历史上的一个皇帝，叫尼禄皇帝。这个尼禄皇帝做了很多邪恶的事情，你听起来就是不可思议哈。比如说这个，他曾经把他自己的亲妈妈判处死刑，立即执行。啊，他所在的那个时代，不仅有大量的学者、大量的知识分子深陷监狱啊，还有著名的哲学家、啊、也被他杀死。这个最著名的案例就是罗马曾经有一年呢，在他的任上 啊发生了大火啊，有些历史学家考证呢，就是尼禄皇帝他为了夺权呢，他故意派人啊叫罗马纵火啊纵火案，叫尼禄纵火案。但是呢，他把这个纵火的责任呢一屁股就是什么呀，就推到这个当时新兴的基督教的这样的一个宗教组织的身上，被认为是一群基督徒啊点火烧毁了整个罗马城，然后发动了人类历史上第一次全面的打压基督教，全面的迫害基督徒啊。所以那时候基督徒是最惨的哈啊，很多基督徒被钉在十字架上，然后呢就是，而且那个十字架就摆在那个什么啊公路两边啊，隔不远就竖了一个十字架，然后十字架就钉着一个基督徒，然后每那个路上都每时每刻都有那些基督徒在那个十字架上面发出那个痛苦的嚎叫。然后还有最吓人的，晚上在这个街道上面，因为那时候没有电嘛，是吧，都是路上都是点灯的啊，烧油点灯的吧，就把这个人啊泼上油，然后熊熊燃烧作为照明的路灯。所以人类第一次也是最残酷的一次对基督教的迫害，就是从这个尼禄皇帝这个人搞起来的。当时有两个著名的这个基督教的这个啊开创性的人物，一个是圣保罗，还有一个是圣彼得，都死于这个尼禄皇帝的迫害。所以你就发现尼禄皇帝这个人他做了多少坏事情啊，非常多的事情。这个他是一个深度的这个什么酒精啊障碍综合症的患者，但是他死也死得很悲惨啊，因为他做了太多的坏事情，这而且始终跟这个元老院呢保持了紧张的关系啊。随着他的这个政治影响力的这个衰微啊，元老院就是在他出征的时候就剥夺了他的这个权利啊，宣布他是一个非法的一个元首啊。这个然后尼禄皇帝就是处在一个穷困末路之中啊，据说他这个是自杀的啊，说是这个大势已去啊，身边只有两三个仆人，然后没有一个士兵跟着他，所以他就拿一把匕首捅进了自己的喉咙啊，然后就从此就是自杀身亡哈。另外一种说法呢就更真实，说这个尼禄皇帝这个人呢是贪生怕死啊，一点勇气都没有，知道自己大势已去，想这个一刀把自己给捅死啊，但是呢又不敢下手，用一个刀捅了自己的胸部，捅了两下，但是觉得很痛，然后一个人坐在那个树下面的哭啊，怎么办呢？要自己自杀也不敢的，没这个勇气啊！啊，旁边呢有一个仆人看不下去的，直接拿了一把刀就捅向他的喉咙啊！所以你就会发现，一个这个一个酒精深度综合症的患者，他具有怎样离奇的性格啊？这个第三个酒精综合症的患者的性格就是什么？他具有侵略的性格，特别爱打仗啊！所以这个尼禄皇帝是最爱打仗的，到处点火。你看今天的这个习近平也是这样子的啊，在上一次节目我们说过，习近平这个人现在是到处点火啊，把自己的手伸向全世界，一方面是经济战，一方面是什么地域战啊，无论是南海还是一带一路啊，搞的是乌烟瘴气。
中国看上去厉害了，我的国全世界都在这个什么都在讨厌中共。据说现在中世界上有两个党啊，是很有名，第一个是共产党，第二个是什么，就是讨厌共产党，这两个党是最有名的。所以你在民主社会，只要你是什么说我讨厌共产党，我骂共产党，你很有可能你就拿到这个政批啊，政治庇护。然后你在这次香港的这个很多年轻人一点点政治经验也没有，然后就选上了议员呐、啊、区议会，没有别的招数，就是我是反共的，我讨厌共产党。所以共产党这个组织到今天为止，已经变成这个世界上这个什么叫过街老鼠，人人喊打，人人讨厌的组织。他们自己还四个自信，还觉得自己厉害的不得了。过去的共产党他是也很坏，他是窝里横啊，他欺负老百姓啊，把中国的一个老百姓呢是整的是乌烟瘴气，生不如死，他有这个本事的啊。现在把这一把火燃烧到世界上去了，到处都是共产党的眼线，到处都是间谍啊，到处都是收买啊，到处都是这个什么跟别人过不去，然后捏着一个嘴，你看到外交部的部长，但是要说有多恶心多恶心，我觉得中共的那帮官员个个都是酒精深度综合症患者，个个都是疯子，知道吗？所以才把这个国家搞成这样，那最后遭罪的还是我们老百姓。谢谢大家。